小红书。同一件衣服，换装前后差别有多大？63。臭一哈。好油腻啊。小红书。小红书。像落叶汽笛声同志恋爱高级，满个信号容量不够思考，天真无邪难道一眼到老，社会乞讨心愿情无。小红书。如果你和我一样是菱形脸，伴随着脸型不流畅，甚至还有一点凸嘴的现象，那么恭喜你，你非常适合。那为了防止脱妆的化妆之前要先上一层定妆喷雾，那老过去还是用紫色的隔离中和一下我这小黄皮。建议重度黑眼圈患者呢，还是用这种瞎式的遮瑕，有瑕疵地方呢也顺便带过一下。那泪沟和法令纹这些比较凹陷的位置呢，用扁头稍后比较好上，然后对圆头稍给铺开。那这个时候呢，就可以上成非常轻薄的粉底液了，从面中开始上。我粉底液的色号呢和我的肤色基本上一致，但上完就精神很多的样子，最后再铺上一层哑光高光。有上粉底妆它是非常的自然也不厚重。还是拿这个非常消肿的颜色用来打底。那腮红呢，选一个这样子的松疏色，让视觉重心呢都留在这一块。那上完右边之后呢，右边轮廓明显柔和很多，再加一个低饱和的口红。小红书。想通电话问你最近还好吗，
想做个梦对你说放不下。小红书小红书，他问我最想要的是什么，我说是惊天动地的一秒。小红书小红书Just begun, you got me jumping like boom shakalaka, boom shakalaka. 小红书 Hey ladies, drop it down. Just wanna see you touch the ground. Don't be shy, girl. Hey girl. 小红书 You've never been to heaven, have you?小红书 The deception, the betrayal, man, you deceived me.